起立，开始。三家红啊，说一下红，我们今天来做什么？他倒回来了呀。各位同事，各位高级行员，然后先生哈，来给大家简单介绍，我好朋友陈永金医师啊，即摆是罗东血管病院的主任陈永金哈，伊是1950年八月死哈，高雄中学毕业，了考上这个高雄医学院医科，高雄医学院我想大家真有印象哈，咱的秘书长。就是高雄医学院，伊是药学科，迄阵甲咱台院长，拄拄啊是大学同学吼。也台院长医师对咱台湾的关怀，我为只简单的代志，甲我谈个一个了解。迄阵伊读大学的阵啊，对迄个咱原住民的关心吼，我想咱今仔即期内底也真侪原住民的遮个高级学员去吼。伊迄阵就甲同学成立一个叫做。台达山地服务团，就咧服务迄个原住民的社区啊。迄阵是读大学，迄阵是1970年的时代哦。对咱台湾的原住民哦的关心，到啥时就开始学生时代关心咱台湾的社会，才开始哦。了，伊到毕业以后去一个美国伯克莱大学，遐学习研究。回来以后，甲一个台湾。郑南榕吼，郑南榕先生吼，这是咱台湾非常咱得到咱台湾人大家敬佩的一个人吼。我想郑南榕大家应该想办法要印象，就是国民党要甲抓，伊袂瘾互伊抓讲，你这垃圾手袂使碰到我身体，所以伊在伊的办公室内底用气球家己自焚死亡一个，所以想到这个历史，大家是还是真正疼惜吼。陈永金医师甲郑南榕先生甲李胜荣医师，迄阵主席国还未死哦，一个改革的时代，发起咱台湾人爱了解二一八的历史的真相，发起台湾二一八和平一个建立，就是因三个为单头台湾要安尼走走，为了这个代志二一八的真相，差不多比袂有国民党把咱台湾拢骗去，国民党在台湾就是用骗。骗到你台南什么历史？你家己台南唔知影咱家己的历史。二二八节咱台南，台北是偌重要的一件代志。少年人差不多拢知，也就是即马才五十岁人，有诶嘛拢也未当清白。迄个陈医师，迄阵咧骗个，迄阵也是爱掠伊关个咧。毋是讲咱即马直接咧讲代志，甲咧做平生个咧。迄阵发偌大压力，伊参加所有活动拢是镇暴警察，不管是拢伊阿咧。在甲你思考伊个，吼、哦，所以陈永金医师伊个骗着，咱们对台湾的关心甲关爱，实在是真大家来甲鼓励，来甲学习，咱大家先甲拍一拍下。吼、哦，而且伊到尾有去国大，吼、哦，国民大会，伊阵是去见总统直选。要总统直选，要总统直选也成功。了，迄个黄信介迄阵啊，华人选立法委员，做票尾啊，伊报去啦吼。啊，黄信介尾啊，就到等于上了华人遐，互伊去拍，吼，所以伊啊选了一届立法委员，吼。立法委员以后，伊成立一个新国家连续。所以新国家连续就是讲。咱台湾是必须要建立一个家己新的国家，咱台湾的主题，咱台湾的永永久久，照一条路通好行出。所以在以前，迄个台湾历史对台湾，甲对咱台湾要安那行的走向是头脑拢是足清楚的，吼、哦。啊，以后伊伫高雄做卫生局长，吼、哦，了伫台北医院做教授，啊，人就啊请去罗东县府地院去做院长。啊！伊只做院长一个真大个讲个，我想大家也无甲伊真了解。遐为了地方无啥够，伊家己一个人用伊个力量甲个声望去募款，真短时间哦，无了5亿。因为写咱陈永金医师，伊有法度真短时间募到5亿，啊，即马开始想要起，就是伊个做人，伊个人品，大家拢足信任，伊个人不贪不住。
哦，啊，该安怎做就安怎做，过到到底算大，到底大家大家朋友，就来讲，啊，你食饭啦，要食饭，要开讲卖少啊，要做代志再少啊得了，伊人做阿啥哩？哦，那我应该做，应该做，伊就来做。啊，最近哦，伊迄个六块已经成功啊，吼，迄个啊，都开始要起啦，因为遐已经规模真大，就要要搁起一个地方了，吼。啊，最近台中伊其实有一个真大个计划，我想啊，大家因为伊叫我一个吼，伊也即个伊叫我看。啊，原啊为着想讲咱台湾要要拍拼，因为这段时间大家我相信，这四五年啊，大家拢生活都足有做个，啊有做了啦。哎，伊说要做一个包装，叫做民服。啊，漳州朋友嘛讲，啊，你头发少，做包装就是爱开钱了钱，了钱是就通安尼做。但是，伊若想着讲目标一定离开的时候，伊就会袂行。我相信，伊要来做这个民服是一个暗号。我相信，一定召集咱台派的人，所有人的力量，一定会再成功。因为这个包装能够做袂成功哦。我看咱啊，以后摆个造型实在都无介乐观啊，哦，所以伊要做这个面部要开始咧，即下开始拉发起，我想咱这东西，咱这各位伙伴，后期个一定来过来来支持一下，哦。啊，我以上简单报告到这，有时间留咱谈一下。啊，李叔伊个伊人生个人脉，唔是讲干那伫遐讲，伊对人个关怀，对历史个了解，对台湾个用心吼。啊，常常你要看出讲，伊一个人对咱台湾投入遐尼尽心，实在是爱咱台湾的资产吼，啊，大家咱台湾人来支持。啊，无今嘛来听陈叔来讲，我伊要甲咱讲的话安尼，好，大家搁再一次。多谢，各位先生、各位好朋友吼，大家老早。我一路起来吼，我真感动嘞！我讲安尼，遮透早恁就安尼聚集伫遮吼，啊，讲要叫我来向大家分享，我这是医学院吼，咧教医学生教的册啦，吼，教的课是安怎？就是讲，要让咱少年的医生、台湾囡仔了解家己的历史。啊，要了解家己的历史，当然读医学院的人，你就要了解医疗的历史啦，吼。敢若台湾嘛有农业的历史。有工业的历史，有教育的历史，政治，我想恁伫遮上真侪含政治有关的课啊，外交吼、国际地位种种，咱拢爱了解啦。啊，我是感觉讲，我是读医学的人，我至少对即个医疗的发展的历史爱了解，啊，我较有法度教即摆少年的医生啦。啊，像我以前读医学的时，阮的老师拢无甲教这个，啊，拢无教这个，啊，咱就爱家己安尼去摸索啦吼，慢慢仔去收集资料，啊，慢慢仔去建立台湾史的一部。我伫高雄做卫生局长的时候，我伫高雄有建立一个台湾医疗史博物馆，迄嘛是台湾第一座，就是讲甲台湾的医疗有关系所有上重要的代志，啊人物拢伫内底来做一个介绍。哦，因为我是感觉讲，台湾人哦是无历史感的民族啦。咱对真侪家己足重要诶历史，咱家己诶前辈、咱诶命运拢无了解。哦，啊你若无了解家己诶历史，你就无根嘛，无根。啊无根，就是变安怎？统治者甲你讲啥，你就变拢懵懵懵相信就变了。啊，拄则即个洪金生甲我介绍是，敢若有两个所在无对，我小可甲修正一下啦。我是台南一中毕业的，吼，我毋是高雄中学。虽然我是高雄囡仔，我伫高雄读初中了，我是去台南读册，所以高中我是伫台南读册读三年，吼。啊，了大学我阁倒去高雄读册，吼。啊，我的立委是花莲选出来，大家拢知影花莲是上歹选的所在啦。到今也阁是铁板一块啦，吼，就是讲，迄个所在吼，毋是国民党的势力上强哦。迄、那个所在是新党的势力，宋楚瑜啦。总统大选的是三骹愈咧选，宋楚瑜上关票呢。过来较阿扁啊，过来较连战啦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伫遐当然过去是国民党的势力，啊，毋过到即摆呢，就是国民党的内底阁上保守的迄块，深蓝的就对啦吼。花莲实在是这种所在。啊，迄阵要去花莲选举，大家嘛讲个，啊，你头壳歹去啊，因为我毋是花莲人嘛。花莲我一次都无住过咧，
一条街路都无行过咧，啊，迄边个煞，哦，啊，想讲我去，其实我的理由嘛真简单啦，啊，都无人要去的所在，那就需要咱去，迄都民进党都找无人通去花莲选啦，大家拢知影去选袂着嘛，所以就无人要去啦。民进党是若会着，大家就烧钱啊啦，哦，钱啊唔知人去啊，啊袂着无人要去，啊所以就黄信介喊我来去，哦，啊黄信介当然伊是一个福将啦，伊都。伊本来是终身制的立委呢，伊是老立委呢。啊，因为美丽岛事件判罪，伊迄个终身制立委无去，无去了，伊关出来了，伊阁复职呢。阁复职，伊去立法院同辞掉。伊讲这终身制立委吼是见效代志就对个啦吼，迄无民意基础的，伊同辞掉。啊，所以辞掉，结果找无人要去花莲选，伊讲我无人要选，我倒来啊，伊就是安尼啦吼。了伊。讲啊，你少年啊，你嘛都爱来哦，我就去。啊，第二个理由实在是，因为花莲足侪原住民啦，花莲是全台湾原住民上侪的一个县啦。花莲有四分之一的人口是原住民，超过八百几个原住民啦。啊，拄只黄先生有介绍讲，我上读二十年的时，我就常常去搞原住民服务，伫山区做足侪巡回的这个医疗。所以我就想啊，啊来当替原住民佫加做一寡代志。嘛是我学生时代的一个理想，所以我就去啦吼，大概是安尼。啊，如明知不可为，我嘛是去做啦吼。同款，我即摆想到做去罗东，我嘛毋是宜兰人咧，罗东我嘛是一工都毋捌住过啊。啊，这罗东的先母便宜吼，是一间天主教的便宜啦。啊，这个天主教的便宜拢是外国神父对意大利来的一群人，因伫遐建立这个便宜已经六十年啊，伫遐服务，嘛是拢咧服务原住民。因为宜兰有这个南澳乡和大同乡，有人拢是原住民，所以因逐天拢会派巡回车去这个山区做巡回医疗服务啦。啊，不过你甲想六十年啊，就是讲这个神父，若不是死，就是八十几岁啊啦。因为因六十年前对意大利来到台湾，啊，阮这个天主教会这个神父有一个特色，第一，因拢伫台湾做甲死无转去，只要伊踏上台湾这块土地，伊就做甲死无转去。阮遐有一个外国医生吼。伊来台湾，伫阮个病院做39年的外科医生，39年毋捌倒去因厝一日哦，从来不回家，住伫阮个病院内底，无娶某，逐工甲病人开刀。伊伫罗东开80000多的手术，80000多是偌济？你知道？你一日开6刀，一年开2000多尔呢？要开80000多，就是讲40年拢无休困啦，逐日拢爱开6刀至7刀啦。你看，迄要开6刀至7刀，都要伫开刀房内底10几点钟，出来，著阁照顾遮个住院的病人，阁看门诊，所以伊等于40天毋捌休困到一点钟，做甲死，总代志劳动。所以即个医生呢，全宜兰的人拢捌伊，拢叫伊乌鸡的，乌鸡的，乌鸡的，就是日本话讲大啦吼，大，啊其实是讲伊真伟大啦，真伟大啦，真正咱甲想看卖，台湾人无一个做会到的啦。台湾的医生对一个人在调讲39年，叫伊逐天值班，哪有可能？咱即摆少年医生哦，艰苦代志不爱做呢。我即摆咧做院长，我要请少年医生，少年医生来第一句话拢会问讲哦，一礼拜值班几工？你若甲讲一礼拜值班2工哦，伊头发就落走，伊讲我无爱遐忝，哦。生活品质啊，哦，咱即摆少年人真重视生活品质，你知影无？我爱听，所以恁个注意哦。最近台湾常常讲啥物4大科咧请无医生啦，内科请无，外科请无，妇产科请无，小儿科请无，含急诊嘛请无，就是讲艰苦个代志太歹做啦。少年人即摆就是安尼。啊，我就是去养伊，拢咧甲少年医生教讲吼，你看人即外国医生，伫咱即个所在奉献39天，毋捌休困到一日。做甲死，啊，佫拢毋捌领薪水，因为啥嘛？迄新妇要发薪水哦，伊讲哦，我都无时间通用钱啊。逐家拢伫病房，拢伫开刀房咧做工过啊。啊，出来啊，困就困伫病房一张床，啊，食饭含新妇做伙食饭，啊，无娶某啊。所以讲，你钱互我嘛无路用，我都无时间通去开钱嘛。啊，新妇有当时啊会留一点仔收费哦，伊讲无你嘛咧有一点仔收费，建起着迄钱哦，就去替病人咧交医药。
咱过去台湾还阁真善车的时代，村脚还阁真侪人医药费也袂起，还阁无健保的时代嘛，所以迄人才医药费。啊，若要开刀，病人若痛话，伊就家己输血，抽家己的血咧，给患者呢。你看有这款的人，台湾的历史上吼，有真侪比台湾人阁较疼台湾的人。咱要注意哦，咱会常常讲台湾人，你那个想法，台湾人是什么款种的人啊？台湾人敢就一定爱台湾？不一定。台湾人伤害台湾的嘛真多啊，台湾人出卖台湾的嘛真多。你污染咱的土地，污染咱的空气，做机油啊，卖给少年人，安非他命啊，什么货，安尼咧伤害台湾人的健康，嘛拢台湾人啊。莫讲啥，即摆去中国做生意啦，然后就互中国收买去啊，即种台湾人嘛真多嘛。所以，唔是讲台湾人就一定爱台湾。唔过呢，这个世间冇迄个唔是台湾人的人咯，来到台湾这块土地，奉献一世人。咱知影这个嘉南大郡啊，乌山头水库啊，迄个日本人吼，八田雨衣，伊一世人为着建这个水库，牺牲伊的性命，含因太太就是伫乌山头水库自杀。因为八田雨衣一建这个水库，到尾以后日本政府甲征兵调去南洋要修建，结果伫要去南洋的这个海上呢，去予轰炸，美军轰炸的时阵，八田雨衣牺牲去。牺牲去了，台湾人少年伊甲起一个纪念的这个铜像，伫这个乌山头水库的时候，伊墓葬伫迄个铜像墓葬的时候，跳进乌山头水库。殉情，所以你看，某这种日本人嘞，某这种日本人嘞，吼。所以咱会知影讲，伫台湾的历史上，吼，其实有真侪咱无注意到的，为着这块土地奉献一世人的外国人。遐个人，台湾人嘛无咧甲纪念，嘛无咧甲孝念嘞，吼。有一个日本医生，有一个日本医生，伊的老爸吼是伫日本一个长老会社。回社啦，日本人公司叫做回社吼。啊，咱台湾过去是产樟脑，真出名嘛。所以日本打占领台湾的时呢，伊的老爸或者日本的公司派来台湾采取樟脑，结果伫山顶，今日的花莲秀林乡太古沟迄个所在，和原住民出草甲不死。因为迄种原住民嘛是还搁咧出草的，你知影吼？看到日本人来杀掉。结果，这个少年囡仔，伊伫日本高中生，伊听到讲，伊老爸去予台湾的原住民杀死，痛哭流涕。伊讲，我绝对要替阮老爸报仇。不过，伊是一个基督徒啦。圣经讲哦，你着爱爱你的仇敌。伊这个圣经的教示，予伊痛苦万分就对啦。台湾的原住民把阮老爸杀死，啊，圣经叫我爱我的原住人。这到底是要怎报仇？所以伊到尾啊，一直祈祷，祈祷到最后，伊的结论讲吼，我着爱一世人为着台湾原住民服务，感动因莫阁杀人安尼啦。结果伊从读神学院了，阁去读医学，读医学了，伊加做一个医生的时，伊总甲日本政府要求讲，伊要来台湾的山地服务。日本政府讲足危险啦，台湾的山地拢还阁咧杀人咧。伊讲无要紧，阮老爸就想要杀死，所以伊从对神就入去山区开始替太爷祝福。伊的三个囝拢死伫台湾的山地，因为传染病足厉害。台湾的山区过去公共卫生也阁无好时，传染病足厉害，三个囡仔拢死伫遐。伊的太太阿咪嘛拢破病，险死，被送返去日本，治好伊阁来。伊一世人一直替台湾的原住民服务，服务到到尾啊，原住民开始感觉讲啊，这个人是好人哦吼。伫伊的日记顶，原逐天都记载，对一个日本警察，搁去予原住民杀死；对一个日本的上社的职员，搁去予原住民杀死。伊就是伫迄落遐危险的环境之下咧做伊的工作，做到到尾啊，原住民甲接纳，结果台湾发生无邪事件，你拢知影嘛？塞德克巴莱就是咧演这个武侠事件的故事。台湾的原住民起来反抗日本人的时，农民小战，战到尾啊，当然
日本政府就调大炮、调飞机开始一直用、一直用。阮厝边知影这边赢嘛？无可能，日本政府是现代化的军队啊，武器一直来、一直用。弄到到尾啊，这阮厝边安怎？集体自杀，所有查甫人拢都自杀，战士拢都死，这边赢嘛，搁快投降啊，总自杀。总自杀了的结果是啥？迄、那个族剩查某人、老人含囡仔尔。日本政府种种即个族，就是塞德克巴莱在演的即个故事，伊将即个族种甲迁入去一个乡落后的山区啦，叫做川中岛啦。迄、那个所在就是无米通食，佮传染病足厉害的一个所在。日本政府的想法就是讲，要把这个作灭掉啦。哦，这群人都无生产力啊，查某人、老人、囡仔，哦，还佫佮创入去迄个无米通食的所在，佫传染病上厉害的所在。结果，这个日本医生啦，佮日本政府讲，我要对应入去迄个所在，佮治得掉。伊对这个原住民从入去这个川中岛，去救这个日本，然后救这个原住民，到佮这个作无去灭去。你看，有这款的，这是塞德克巴莱无演的后半段，是来讲。结果，这个日本医生到我死的时候，伊的墓顶冠有两句话啦，一句是汉字，写是爱，爱；一句是泰雅族的语言啦，泰雅族的话讲，这是上帝的编织。就是讲，这个人的一生就是上帝的一百度的地方，上帝的一百度安尼。哦，但是真，当然无人知影有这个医生啦，无人知影讲有一个日本医生，伊的老爸和原住民台死了，伊阁为台湾的原住民奉献伊的一世人，包括伊三个囝拢死台湾的这个山区内底。所以，这台湾的历史真侪咱无去甲伊了解，无去想的代志。我今日虽然是要讲医学，毋过实在讲，医学的背后嘛是政治，嘛是经济，嘛是历史，嘛是文化，嘛是咱的命运拢伫内底啦吼。啊，所以恁无妨甲当作咧听故事共款吼。啊，但是这当中，你若有啥物疑问，你随时问不要紧啦吼。这个时间袂讲足歹记，就是讲咱台湾的历史上。最重要的一个时间就是1895啦。1895什么代志？就是台湾割予日本嘛。1895对台湾是一个真重大的代志。啊，伫1895之前的30冬，迄就是还佫清朝咧统治的迄三十，最后迄三十冬。最后这个三十冬呢，台湾才开始有现代医疗对西方入来的地方。啊，当然台湾古早的医疗就是咱传统的汉医，也是当机啦。吃草药啊啦吼，民俗的医疗迄有啦吼，因为汉人伫遮，啊，原住民嘛同款，原住民嘛有因家己的医疗方式啦吼。不过我即摆咧讲的现代医学，就是从伫1865较开始的吼。迄个时代就是安怎呢？大家拢知影西方的大航海时代啦，就是讲18世纪、19世纪吼，是西方这个航海术开始在发展啦，所以西方的国家拢开始四处在探险，啊在寻找殖民地嘛。咱知影上开始就是西班牙、葡萄牙，所以西班牙、葡萄牙、中南美洲真侪新大陆，非洲足侪拢因发现的。但西班牙、葡萄牙了就是荷兰，所以荷兰的海上足盛行的是荷兰人嘛来到台湾嘛，哦，所以咱会记得讲荷兰人嘛伫遮占领超过30冬的时间，啊，到尾荷兰人较去予郑成功赶走去嘛，哦，啊了清朝较甲郑成功去灭掉去，啊，所以台湾迄阵较去予清朝收入去干平。唔过，这张图就是迄阵的外国人画的台湾地图啦。啊，这张图上画，这张图就是马街画。大家拢知影马街嘛？咱就讲马街便宜。马街便宜是纪念马街去的便宜哦，唔是马街去的便宜哦。哦，马街有去便宜无？有，伫淡水，叫做街医馆。街医馆，即卖还伫咧。你若去淡水佚佗，会使去看马街留落来的便宜。唔过，迄间毋是叫做马街病院，马街病院是讲阿边个人呢，要纪念马街的贡献的是，他去起马街病院，吼、哦，啊马街起个病院叫街医馆呐，街医馆，
迄阵伊嘛是请一个英国医生来淡水遐咧替人看病，吼、哦，这肯定有来讲着吼。你若看迄个时代的台湾地图真趣味啦吼，外国人咧画的台湾地图，因为迄阵无空照图哦，无空照图嘛，所以伊是船沿着台湾海峡，也是沿着太平洋咧开的是看着望远镜安尼看去画的，这张还阁算画了足完整的啦。你若看荷兰人画的迄个台湾地图，有当时啊台湾是变两块岛，毋是一块岛，因为对西边看到落水溪，迄个出海口是真宽。对当边看到小姑峦溪，迄、那个出海口嘛真宽，所以因稳准台湾是中国一条足大条的河流，甲你隔开的，所以迄开始嘛画做两地啦，嘛画做两地啦吼。啊，当然即摆若空照图一看，知影讲无啦，中央还有中央山脉。啊，这是啥？这是阮高雄的基丁，一百几年前的基丁，就是一个小渔村啦，一个小渔村吼。但是迄阵的基丁叫做打狗，就是打狗、打狗、打狗。足济西方的即个传教士啊，是医生，拢是对遮停留。啊是安怎？因为咱知影清朝到尾啊，含遮个西方的国家修正拢证书嘛，逐边拍都拍输，逐边拍都拍输，啊拍输了拢安怎？签迄落咱讲的讲不平等条约啦，不平等条约就是讲吼、哦，开放通商港口嘛，因为外国人就是讲要去做生意嘛。啊，过去清朝是闭关，足无爱和外国人做生意，啊，所以外国人就逼伊讲，你爱开放啥物港口，我会当来遮做生意。当然，伫清朝伊家己个本土中国迄边，伊有开放真侪港口，但是台湾嘛有放开放个港口，就是打狗，打狗。打狗是一个迄当时的港口，所以因为这个所在开放，打狗变一个会当做生意的所在。恁今日去高雄佚佗，恁注意要去西雅湾的半路山顶有一个英国领事馆，英国领事馆，迄要去中山大学吼，即摆中山大学伫西子湾半路顶头，啊，先到英国领事馆，就是一百几年前清朝佫拍输英国的时。签一个不平等条约，开放打狗做通商港口，啊，就是这个港口英国人管啊，就对啦。所以英国人就是要设一个领事馆，派英国兵啊，伫遐顾迄个港。所以这个高雄港，伫一百四十年前、一百五十年前是英国人咧管，所有的船只进出拢是英国的检疫啦、海关，英国的人伫遐咧顾。哦，啊，这就是迄当时的基丁，就是生做安尼。第一个对英国来的医生，就是叫做 Maxwell， 啊，恁讲叫做马阿国，这个医生是苏格兰，苏格兰有两间医学院，一间叫 Edinburgh， 一间叫 Aberdeen， 这两间医学院真要紧，就是讲，彼当时苏格兰的医学院的毕业生，真多呢，拢去世界各地做这个医疗的工作。因为苏格兰相对英格兰来讲，苏格兰是较散的所在，所以迄阵英人毕业，伫因的本国无足好个头路的时阵，因就拢去海外发展，所以对于这个苏格兰，这个 Aberdeen 毕业的这个 Maxwell， 伊嘛是予英国的教会甲派来担当，啊，伊就是第一个对基丁停留的这个英国医生。啊，毋过对基丁停留，伊是想要去台南做医生啦，因为啥喏？迄阵台南比高雄较热闹啦。那，平生讲的是建都伫台南的嘛，是伫安平嘛，吼、哦，停留的嘛。所以台南迄阵是一个首都啊，迄阵的首都是台南嘛。高雄只不过是一个小渔村尔啦。所以伊虽然对这个基丁起来，毋过伊是去台南，想要做医生。第一遍开始去台南的时候，伊就是看西街遮设一个医馆，开始看病人，啊，传教。医术真好无毋对，伊通开刀，因为咱的汉医较少咧开刀啦，汉医无咧开刀啦。啊，即外国医生来开刀，哦，医术足好，啊，毋过咱的汉医吼足袂爽的，所以就甲散布谣言。哦，讲即啰阿伯啊，即啰杨贵枝医生吼。拢共摕心脏、摕肝、摕内脏去咧做药啊，就对啦吼。因为咱咧汉医的观念吼，动物咧内脏拢嘛咱摕来做药啊的啦吼，毋是干呐食药草啊，尔啥物嘛食嘛吼。啊，结果迄阵咧清朝的时，咱的祖先吼真排外嘛，
因为清朝迄阵都特别拢政府人，本来就对这个外国人无好感啊，所以就大家甲牵手头甲破西啦，无让伊遐做医生，要甲赶走就对了。甚至伊来的时候当然有收一寡土地啊，伫伊遐斗照顾别人的，迄内底有一个也叫 pass， 迄个人就是高俊明的阿公啦，叫做高长，高长啦，哦，所以咱知影高俊明牧师嘛，捌听嘛吼，这是长老教会。是台湾一个足重要的牧师吼，伊捌发表一个台湾建立一个新国家的一个声明。啊，伊的阿公就是对马斯威尔，伫遐做迄啰，敢若有决心的地方，伫遐咧斗照顾环境啊吼。啊，因为伫台湾去互赶无法度，伊就退转去基丁，是安怎？因为基丁就英国兵啊来甲保护啊。因为咱拄则讲啊，英国人已经伫遐建立海关啊嘛，所以有派英国兵啊伫遐咧顾，所以伊转去基丁做。医生的时呢，都较安全啦，较袂危险。结果伊离基丁看病人就足成功啊，因为伊医术确实足好啦，所以对高雄的主营啦，甚至到屏东，甚至到台南，真侪患者就拢走对基丁来咧互看病啦。了，伊当然念念不忘，就是讲要阁转去台南，所以伊总阁第二遍阁去台南起一间病院，这间病院就是今日台南的新老病院，新老医院。咱只要有台南的乡亲，就知影台南有一个新罗医院。新罗医院就是台湾第一间西医的病院，历史上久的。离开即摆都大概已经有150年啦。哦，1865你来想，哦，得要150年啊的历史啦。哦，啊，这个马斯威尔伊去台南第二遍就成功啊，因为已经真侪人拢知影讲啊，这有效啦，这医术有效。伊要走的时呢？伊总甲伊基丁迄间医馆，佮交予一个英国医生。即、這个英国医生呢，好，即、這个英国医生真了不起。即、這个英国医生叫做 Manson，Patrick Manson。好，即、這个英国医生毋是传教士哦，伊是予英国海关请来的。伊伫在地上看病，替英国人看病，因为迄个时代嘛，英国兵啊，嘛英国的这个海关的官员嘛，啊，因看病，敢有可能找咱的同志？无可能啊！英国人看病要找啥看？所以，因家己请一个海关的医生，这个 Patrick Manson 就是本来是伊伫海关给人请的医生。啊，即摆马斯威尔要去台南，就甲讲啊，我这都有一间医馆，已经患者袂少啊，无你是毋是甲到看这个患者啦？啊 ，Patrick Manson 就好。伊甲即个医馆接起来，唔过Patrick Manson 是全世界最出名的，就是讲，伊是一个肉袋医学的专家啦。因为英国和咱是无同的即个温度，恁知影吼？啊，伊伫即个远东地区看病人，发现伊足侪病伫英国唔捌看过啦。啊，伊内底比如讲马拉利亚、疟疾，这肉袋疾病，嚯、哦，台湾以前的疟疾偌厉害呢？您可能未当了解，因为咱即马无疟疾啊，你知影无？毋过一百年前，疟疾是足恐怖的哦。诶，您会记得咱有一年 SARS 迄年台湾死偌济人 ？SARS 死偌济人？未记得啊啦吼。毋过迄阵大家口罩是买袂离就对啊吼，挂口罩挂到会惊死人是安怎？全台湾的口罩无够，佮进口的佮无够吼。但是迄边台湾才死八十个尔，2300万人死80个，大家都惊破胆啊！你甲想看嘛？清朝的时代有偌济人口？我看你嘛是拢唔知啦。咱大家伫台湾数拢是一个印象，虽然伫政治有诶拢博士班啊，但是若讲台湾历史吼，大家拢印象也未比较。清朝的时代有偌济人口？袂歹哦，各位人讲会出来哦。嘿，清朝的是你问清朝政府讲台湾偌济人口，伊都印袂出来啦。因为是安怎？清朝是实施海禁，伊无爱予汉人来台湾嘛。因为是安怎？陈成功伫台湾想要反清复明，就用台湾做基地，想要拍倒去清朝嘛。啊，当然清朝就要禁止人口过来，因为伊惊讲陈成功人愈济时，伊就废去。所以伊海禁是安怎？伊甲福建、广东吼沿海撤退，
几十公里，就是讲外海迄几十公里袂使带人啦，就是无让人偷渡嘛。啊，所以你知影咱台湾人的祖先吼，拢唔惊死的，拢偷渡的嘛，拢偷渡来的嘛。因为清朝政府是禁止来台湾的啊，啊，大家要来就是来偷渡啊。偷渡本来就真危险啊。啊，第二，咱知影迄阵的乌水沟，航海技术也袂遐好，以前要过乌水沟吼，也是真侪人伫半路就因为就死啊。啊，过来一起来到台湾了，啊，佫两关都爱过，一关就是按原住民收啊收钱啊，你要占原住民的土地。原住民当然会让你受害嘛，啊，迄阵的原住民当然是出草的哦，害人的哦。日本时代都咧害啊，莫讲清朝的事，对无？恁会记得日本人嘛捌去予屏东遐的原住民害一摆，迄叫做牡丹事件。有一遍，一只日本船因为台风去予吹对迄个屏东的牡丹乡来啊，结果原住民拢甲害掉啊。啊，害掉，迄摆日本嘛派兵来，日本就是因为迄摆派兵来。有登陆，福建讲，因为台湾土地不止啊未歹，所以以后日本开都想要占台湾，迄就是从这个所在来的。啊，不管怎，咱的祖先要起来台湾吼，要过三关啦。拄则讲的，第一关过乌水沟，第二关含原住民，啊，第三关就是台湾地。因为你一起来到台湾了吼，去，动不动霍乱，动不动鼠疫。动不动就疟疾，哎，传染病是一大堆就对了，啊，所以迄阵的医药也无发达啊，也无病医啊，也无医生啊，所以真侪人讲的吼，十条命才剩一两条尔啦，过乌水沟死一半，过含原住民太太，过死两三个啊，过有传染病母一个，过死到剩无一两个，所以要过乌水沟，你若无剩半死的吼，无几个敢来的啦，啊，所以人搁讲一句讲。啊，有登山讲无登山哈，是安怎？无可能带查某人来吧？迄个遐危险的代志，要来当然拢嘛是查甫人，啊，而且拢是啥？可能伫福建、伫广东吼，活袂落去，较会想要来遮讨趁嘛。所以人拢讲拢罗汉卡啦，罗汉卡。啊，所以要讲起来吼，咱台湾人的祖先吼，是唔惊死的呢，唔惊死的呢。所以咱真奇怪呢，我常常感觉啊，迄个基因，迄 DNA 内底应该咱的祖先拢是迄、那个。唔惊死的，真歹的呢。奈即马变遮温顺，遮善良，遮高义，还顾着人欺负，还唔敢反抗，哎，这真奇怪呢。哦，几百年前台湾人的祖先拢是海贼啊，若唔是做海贼的，就是迄啰罗汉脚，还唔惊死的呢。啊，即款的基因奈今日变甲安尼，恁敢捌想过这个代志？拢是二八加一半，那我甲电脑讲是安怎要平反二八的？套会，啊，搁传飞波族的，当然，所以咱进的血统内底吼，一定有原住民的血统，有飞波族嘛。因为啥？咱的汉人的祖先来拢是独生仔来嘛，拢查甫人来嘛。啊，查甫人来到遮，变个娶某，啊，当然含遮人娶某啦，迄是一定的啦吼。所以咱是在一半以上是拢已经套原住民的血统飞波族个啦吼。啊，这姑且不论，即马要讲这个满身偌重要。曼森将这个基因的医馆接起来了，因为伊常常看这个热带疾病，伊是一个最爱做研究的医生，所以就写足侪迄个医学报告，等于英国的杂志来发表出来。哦，像讲直接看到橡皮病啦，看到疟疾啦，看到啥物，足侪英国人唔捌看过的病，啊，所以英国人嘛足趣味，晓得？迄阵英国是要去全世界探险，要去找殖民地，啊，去到非洲嘛是热带地区。来到东南亚，唔是干呐来台湾呢，伊嘛去印度啊，嘛去马来西亚，嘛去新加坡啊，所以伊对这个热带疾病足重视。拄好这个曼森足够研究，所以曼森到尾啊，伊最后去等于英国的时，伊就是伫英国设一个热带医学校。这间热带医学校到现在还搁伫伦敦，还搁伫咧。这间校叫做 Tropical Medical School at London。所以英国人甲称作热带医学之父，这是伊对欧洲的医学的贡献，这无重要啦。较重要是讲伊对咱台湾有啥物影响啦吼。有一天，李鸿章啦，李鸿章是迄阵清朝的宰相呢。李鸿章破病，伊的子吼生一个足大粒的肿瘤，汉医束手无策了。另外，主角讲汉医不要开刀了。
唔敢甲叮当啦，啊上好这温室个啦，生一粒遐大粒，啊李鸿章就到处旁听讲，哎呦，伫大教基金有一个英国医生，医术足高个，所以总叫人来甲请去北京。啊，这个曼顺去到北京去看讲，啊，这都唔是肿瘤，唔是癌就对啦，唔是癌啦，迄是囊肿啦。囊肿就是化脓，你知影？伊迄内底有囊啦，有囊了整啊整歪歪嘛，啊就真简单嘞，摕一个针头就甲插落来，插落了，迄囊甲引流出来了，伊就摕抗生素互食，抗生素迄就消炎，食了三天啊就好起啊，消起啊。哦，李鸿章惊一条讲，哦，啊你医术真高明，啊你哪会无爱来阮青条做医生？你住迄大教，迄都无几个人口啊！迄小渔村尔，哪有意思？你来吼！李鸿章摕一张名片，讲你摕我这张名片吼，通行无阻啦。结果真正蛮顺吼，到遐总去，伊去对，伊先去厦门，吼，因为对台湾当然一过先到厦门，厦门了，伊去广州，广州了，最后伊去香港啦，创啊，说一间医学院啦，这间医学院就是今仔日的香港医学院。这个医生改变中国历史，是安怎？咱拢会记。孙文就是读这间香港医学院的，孙中山就是去香港医学院留读册，了才转去革命。啊，恁会记读历史有一段，孙中山咧革命的时，伊嘛是海外世界状况啊，去募款捐钱买武器，通转去清朝革命。有一篇孙中山去到英国伦敦，去予清朝掠着。好不好，咱台就是讲伦敦猛烂啦，伦敦猛烂，创啥？因为迄阵清朝含英国是有外交关系嘛，伫伦敦有大使馆嘛，大使馆然后发现讲，啊，一块都通一块，扩起来了，本来就是要引渡倒去清朝，啊，倒去就斩头啊嘛，当然是嘛，迄阵个四大寇，伊就是洪通这边四大要犯的第一名的嘛，结果送落去，你拢有读过？康道理啦，有无？大家拢读过讲，伦敦门啊，啊康道理去救孙中山，啊康道理就是香港医学院的教务长啦。啊，迄阵呢，曼顺就是香港医学院的校长。其实曼顺和康道理听到讲孙中山去予清朝掠着的时呢，因拼转去伦敦，因去甲英国政府讲，讲好，我这个学生是足优秀，你千万唔通予伊引渡倒来，到尾甲报出来。安尼救孙中山一命啦，啊救孙中山一命，这就改变中国的命运啦呢。这历史真趣味呢，你若甲想，迄阵若送转去就好啊，头斩斩的，今仔哪有中华民国？对不？啊斩掉就无中华民国啊，对不对？啊所以哦，你要讲安怎，这满顺嘛甲咱害着嘞，对不对？伊若歹去救孙中山，今仔哪有中华民国？啊嘛无过后壁的革命嘛无啊啦，哦唔知啦，这历史都唔知道。都唔知影怎停写，吼，这历史都唔知影怎停写。啊，所以你看，医生嘛会改变一个国家的命运。你若想讲做医生都无路用嘞，吼。结果，搁较悲哀的，我要讲的实在是咱台湾人家己的历史上哦。曼顺嘛伫基金有一间医院，啊，台湾人无一个知，因为我无去查。哎，发现讲曼顺离开了，医馆搁搞啥？搞营销的。英雄帝国 David Manson， 结果了，佫交予一个英国医生，结果因为着要纪念 Manson， 因伫遐设一间 Manson's Memorial Hospital， 就是纪念 Manson 的病院 ，and Medical School 啦。除了病院，还佫医学院啦。啊，这个 Medical School 就是收台湾囡仔读医学。我即摆有找着讲，伊迄阵互遮个台湾囡仔，敢若恁咧上课了，考试有考卷，你知无？有考卷啦。考试了啦，有过吼，佫发证书，发医师证书啦，迄证书佫有伊个签名啦。可见讲140年前，咱台湾囡仔就用英语在读医学安尼。啊，迄阵香港医学院还袂出来，伊较慢开始说香港个，但是人香港医学院留到今仔日，就是今日香港个。啊，咱台湾第一间医学院全无去，变着物嘛拆无去啊。但是我拢有伤吼，有伤吼，这就是迄阵个病。基金啊，这块岛大家知影吼，你若去高雄港佚佗就会看到，这就今仔基金啦，叫一个灯塔啦，吼，啊，已经便宜，而且无去啊，
哦，啊，这工程，这即摆的工程，迄当时的病院，这毋是细菌呢，未细菌咯，哦，啊，佫好景水，啊，对面这边就是英国领事馆，遮出海口啦，恁即摆去高雄港看就知影，这出海口伫遮，啊，这两块岛嘛，两块岛相像，所以真可惜，都台湾人吼，第一个遗憾伊全部去，全部去，所以咱即摆人咧讲台湾第一景，拢讲对。日本时代去啦，啊，其实这是日本人还袂来以前，英国人就伫遮已经受台湾囡仔读囡仔培养白酒以后的人才啊啦吼。好，啊，搁倒转来看，咱拄啊 Maxwell 的一挂相片就好吼。这个人就是对 Maxwell 世界伫台湾，因为 Maxwell 来嘛是安尼，拢会去病魔族的所在替人看病，器官著名的所在替人看病。所以，伊毋是干呐伫基隆、台南做医生尔，伊伫咱台湾行真侪所在。啊，这个 Pickering 就是一个探险家，伊拢倒伊去，所以甲翕足侪相啦。无咱今日无多，啊，伊当伊英国有出一本册，叫做《Pioneering in Formosa》嘛，就是讲伫福尔摩沙探险记的地方。啊，迄内底就是有相片，所以较知影讲，这就是伊当时的基隆的相片。啊，这就是第一间伫基隆的病院，即摆嘛无去啊。所以我常常讲，台湾人无历史就是安尼，咱家己上重要物件拢无去啊，拢无去啊，跳跳跳，跳跳跳，跳跳跳，吼，拢无去啊。啊，这是第一间伫台南的医馆，啊，这是第一间的伊的企业病院。迄当时，这个三站楼啊是全台湾第一高楼，咱即摆101，但是一百几年前台湾第一栋楼啊，就是新楼病院三站尔，够流浪，吼，只有一条 elevator。旋转要吊病人，有当时啊吊入去开刀房的吼。这台湾第一座的流浪，含第一座的这个病院。啊，即马这今仔日的新楼病院啦吼。啊，这马斯威了规家伙啊啦吼。伊的囝嘛伫遮做过医生啦吼。哦，啊，即马就是讲到曼森，哦，这就是考试的题目。哦，伊的一挂医学报告含考试题目吼，你甲看。曼森 Memorial Hospital and Medical School 啦。First professional examination， 第一次专业考试。啊，咱当面就是解剖，手就是外科。我即摆拢叫伊杨先生来遮题目做看卖。这一百几年前的试题，即摆过来考一下看卖咧，吼、哦。那真心笑咯，吼、哦。接续咧，要简单讲是安尼，就是讲伫清朝，不要去三十年吼，拢总有通三十个外国医生。来到台湾做工作啦，吼、哦，服务啦。大部分对英国来，但是嘛无全部拢英国啦，吼、哦。马街，马街对对啦，马街是加拿大的人。唔过马街要读新南医的时，嘛是去英国留学，所以嘛是苏格兰。所以台湾吼，爱、哦、来向苏格兰吼、哦、结一个啊缘的啦，不难讲。因为伫早期这一百几年前，苏格兰和咱的互动足密切的呢。啊！而且苏格兰嘛要独立呢，最近英国咧讨论要让苏格兰投票，看伊要独立不独立吼。马街嘛是对基丁起来，啊，对基丁起来的是当然都基丁含台南拢有外国医生伫遐咧做工作，所以教会就讲，安尼你去北部啦，啊，所以马街就来到淡水，伊安怎来？坐船啊，含行路，吼、哦，行路。咱迄个时代也无铁路啊，也无公路啦，就是咧行路，啊，无轮渡船安尼尔。哦，你著看迄当时咧行路是安怎行，浅草鞋啦，浅草鞋吼，啊后壁就是对一挂伊的徒弟啊，啊请原住民替伊扛物件就对啊，啊这个福州的是马街啦吼。哎、哦，怎、欸、啊？阮行几日咧？阮一日行十几点钟咧。你去读马街的日记，马街有写日记。伊拢会写讲吼，啊，行到对，啊，伫对客栈休困。迄古早咱的旅馆就对，迄旅馆是设备有够老的就对啊啦，吼，内底是垃圾洗手房啊、灯啊，安尼也袂叫好吼，杂物一大堆就对啊吼。迄阵台湾的公共卫生等于无公共卫生啦，因为啥吼？清朝的政府他有可能摕钱来台湾做啥物公共卫生？吼、哦，化外之地啊，恁会记得哦？李鸿章拄则讲的这个宰相。到尾啊，清朝嘛，佮日本相台，佮台苏，所以就是讲1895要甲台湾割予日本的时，迄叫马关条约嘛。你签马关条约的时，李鸿章也是日本人讲哦，台湾
鸟不语，花不香，男无情，女无义。啊，你就讲咱那遐矮啦，即款就感觉化外之地嘛，就是意思讲哦，啊，阮都无矮啊，你要矮就好你去就对安尼啦吼。当然，咱肯定会讲到底迄句话是唔对啦吼。啊，不过你看，迄当时一个外国医生要来台湾看患者是偌辛苦呢？唔是像即摆出门，各乌头车人坐，哈，各有捷运，各有啥物无啊？出门是行路呢，行路只要行几十公里，几十公里，安尼一钟一钟，一步落一步落去咧看病人呢，吼、哦，迄毋是简单个代志。但是马街吼，足够蛮水气。所以我常常讲，马街是台湾第一个泌牙医啦，吼、哦，泌牙医，因为伊无牙科医师的执照，不过伊足够蛮水气个。万几支，万两万几支，伊伫台湾万两万几支的水气吼，啊不但家己办，搁训练伊的学生办，吼、哦，这伊的学生，吼、哦，爱支万水气的机器，搁伊家己发明个，嘿，啊，伊的鸡翅头啊伫遮，鸡翅头啊伫遮，吼、哦，嘿，啊就是吼，伊都哪团购，哪万水气，啊叫大家唱歌，啊就看你有。最贵的最低配色，给你办掉。啊，当然，迄阵其实马街不是医生啦，马街是一个传教士，是一个神学博士。不过，伊伫读神学院的时候，伊有去医学院上课，听一寡医学的课，因为伊拢知影讲要来到这个所在，无捌一点仔遗憾吼，含家己的性命都不保啦，不是干那讲哦救人啦，你知无？所以，这一开始你唔通讲我即摆安尼讲轻轻轻松的。迄三十几个来台湾做医生的，才会外国医生，逐个嘛叫玛拉利啊，好唔对，阿爸嘛会顶，咱嘛会顶伊啊，对不对？逐个嘛钓着，拢险死，阿嘛死过来哦，唔是讲险死，足侪外国医生死伫台湾，无人咧甲纪念，无人知影，吼、哦，三四十岁就死伫遮，就是有人传染病的关系。马街是传台湾母哦。所以其实马街的后代拢台湾人啊，是你唔知影尔，伊无甲你报名报姓，讲因讲啊叫做马街尔。马街的太太吼，你看这张较袂准啦，看这张就准啦。这某呢，伊某是台北县五股的人，五股叫做张聪明啦，张聪明。啊，所以生出来拢台湾囝，拢台湾囝。咱今仔台湾的原住民吼，本来以前咱拢讲高族。啊，后来第十族是啥物族？哥玛兰族，哥玛兰族，即摆有一族哥玛兰族。哥玛兰族就是对阮宜兰一直到花莲的海边吼、哦，散布伫遐。啊，创啥？足侪拢马街的后代，有你较注意哦。迄哥玛兰族足侪人拢姓街，街，迄字街，姓街。啊，敢若我拄则讲，伊伫淡水说的叫做街街医馆啦，街医馆啦，你知影无？吼、哦，所以真趣味，马街的种是也伫台湾的啦。这是第一间的什么病？马街病。